这里风太大，我们回车上吧。我没事，一会儿我自己回去就好了。林爷，我要谢谢你，是你让我看清了现实。也要谢谢你救了我一命，这份情谊我会放在心里。东风，说来真是可笑，就算这一切都是假的，我跟菊文还有艾娃在一起的日子却是我现在仅有的回忆。除此之外，我的人生一片空白，什么都没有。但是我万万没想到，就连这仅有的回忆也是虚假的。我要回去好好想一想，该怎么面对自己的未来。东风，你不要说什么感谢我，也不要怕，哪怕是以前的事情，你一点都不记得了。但我必须要告诉你，我爱你。我们从头来过，好不好？